天空咳嗽了，吐出来的痰是黑色的，不小心吐到白小妹妹的脸上。爱美的白妹妹不停地擦，却怎么也擦不掉。白妹妹大声地哭了起来，吓得大地的万物都躲进了屋里。她还用大地这块手帕来抹眼泪，弄得大地全都湿漉漉的。风不停地安慰白云妹妹，但是她还是哭个不停。风累了，白云妹妹才慢慢地收起眼泪。彩虹姐姐见白云妹妹不再发脾气，便陪她说说笑话，哈哈哈，还借白云画笔在天空上画出一道美丽的彩虹。